好，欢迎大家来到兔羊频道，我是兔兔。狼，距离上一次我们拍了这个0到3个月的母婴用品，这次我们要来拍3到6个月的。现在恭喜这个多月大，整理了一下它3到6个月的一些状况。零到三的东西，只要它能继续用，我们都会继续让它用。除了那个皮带部分正常超过了嘛，就留给二宝。重点呢，脖子开始比较硬了，抬头可以抬比较久，会想要抬头，开始会翻。有些宝宝3个多月就会坐了。然后还有就是他吃副食品，依据宝宝这样的身体状况，我们也集结了一些我们给恭喜使用的选品。其实就是他现在多了一些他会做的其他事情的，因应这些事情我们就来配合一些他的小道具啦。因为上一次其实我们拍0到3的时候，非常多的家长后来私讯我们说3到6有吗？什么时候拍下一个阶段？什么拍下一个阶段？我就说等我一下，因为我们还在体验。我那时候拍0到3是恭喜4个多月的时候拍的，我现在拍3到6是恭喜7个多月的时候拍的。对，刚刚说0到3除了那个提袋他用不到之外呢，还有一个比较特别，是我们改变了他使用情境。澡盆我们之前是在厨房的吧台洗，因为恭喜开始体重变重了，7、8公斤的宝宝重到一个不行，就没有办法这样帮他这样洗头，我觉得手臂很吃力，所以后来我把它改到厕所，拿了一个小板凳靠在我的大腿上洗头，因为他已经坐得蛮稳的了，我就觉得好一些了。这是澡盆的应用改变。首先呢，我就直接开始讲啦。讲讲讲讲妈妈讲的固执器，这是恭喜最爱的款式，宝宝2个月开始可以用，但恭喜实际使用是3个多月开始牙齿口腔期嘛，会想要探索，会想要咬。恭喜就是很喜欢这一只，大家看到我们现在或看到影片都会看到，他就一直含着这一只，他就很喜欢咬啦。他现在因为比较大了嘛，手更有力了，他会破解，他会自己拿起来耶，拿下来。他从一开始是这样握着咬，到他拿下来开始这样拉扯啊咬的，我就开始给他换那个蝴蝶型的。Mouse Stamp 还不错一点就是它是有分阶段的，最一开始的蜜蜂是最轻的，因为恭喜3个多月就开始用，那个对恭喜来说就是比较轻了，恭喜就很容易破解，重量都不太一样，给不同时期的宝宝，不同口腔期，不同的配重。我觉得这一点其实蛮符合宝宝需求的。那我们家恭喜还有一个特点，就是他其实很早就不吃奶嘴，他不吃奶嘴也不是说他什么都不吃哦，他接下来就会想要吃自己的手抓得到的东西，放这样子的东西给他，因为你有消毒过，你有处理过，然后这样的东西其实还有好抓，所以他就很容易可以拿起来啃啃咬咬啊。我是担心我做的清洁不够注意，比如说有时候我开始会带他出去玩，他有时候我不注意开始摸东西。我们有时候出门也会带替换，他手上拿一个，我们可能会带着另一个放在包包里，觉得他那个可能有点太吃比较久的话，就把它换一个，好用。再来是这个 Mamas and Papas 小象健力垫，这个软垫呢，我觉得其实蛮多功能，这个是可以拆的。那如果不拆的话，上面其实有一些玩偶、小动物，小朋友躺在这里是可以看的。3个月还不太会翻身的时候，他躺在这里，他其实是有东西可以玩的，它里面甚至还附了一只很可爱的大象，塑胶袋的声音，他们很喜欢这个声音。我家狗也很喜欢这个声音，每次恭喜在玩的很激烈的时候，万岁就一直看着它，很想加入。它有个塑胶袋的声音。他很兴奋，有一个塑胶袋的声音。那如果等到像现在公主会翻爬，我是会直接把这个拆掉，它就是用快扣的方式，就是拔掉就可以了。好了。因为他开始会翻之后，我这个就觉得比较是限制的。那大家可能会说，小朋友用的软垫哦，就是那种比较厚的垫子，其实我们也有，可是我后来没有拿出来用，是因为家里的空间摆了家具或是什么，那个我其实放不下，所以我后来才选了这种软垫。这个软垫它有一个好处是非常适合刚开始翻身的宝宝，它这个圆是整个算过宝宝刚好活动区就是这个圆，再来是它边边这边也比较厚，它真的比较出去的时候，它其实都还是有这个可以保护它。它在这里的时候我会看。你不可能把它丢在这里然后自己离开，那我其实也会在这里跟恭喜玩，而且他自己玩就玩得很开心。对，这个好处就是你还是可以自己稍微擦拭一下。那我是觉得它占的空间比较不大，我觉得应用性比较广，推荐这个给大家。这个东西还很好收，我们用完之后就立刻把它收起来，因为我们家里有宠物，不收的话那个毛发一定会飞，它最后就会粘在那个上面。我也不希望恭喜每次用的东西都脏脏的，每次也把它收起来跟清洁都把它卷成这样，好不好？就塞在柜子里，好拿好收，对我来说蛮重要的。再来这个呢，是 Mamas and Papas 的养成椅，这个其实还蛮多家长推荐，我自己又送一个给我妹。我妹的女儿其实蛮快就能坐，她大概4个月 Junoa 的时候就坐在我送她这个椅子上。然后恭喜呢是再大一点点才比较会坐，恭喜就对比较晚，头比较重。跟大家说一下它的好处在哪，为什么会选这个？因为毕竟这种帮宝椅类型的东西也还蛮多品牌的，那会选 Mamas and Papas 是因为颜值。
我们比较在乎外观一定要符合我们的喜欢。嗯、再来就是它的安全，家长都会说什么啊，小孩开始会瞪的时候会翻过去。妈妈真怕的这个它是有加这个底座设计，它可以打开来。比较不会翻覆，那我觉得这个还蛮重要。再来就是它有那个三点式的安全带设计，可以帮就是我猜想讲万岁，就是帮恭喜固定在那里，腰部比较不会就是乱晃。它还有一个游戏盘啦，就可以放在它前面，然后它就可以坐在上面玩这样子。对对对，它在玩的时候可以在地板上这样玩，或者是它这个椅子啊，侧边其实是有安全带的，它是可以扣在你的餐椅上。未来恭喜要学着在餐桌上吃饭的话，这个椅子也可以继续这样用。那当然很多妈妈会说，我家小孩也比较大，真的很怕买了这个一下就不能用了。我还是要跟各位家长说，在小孩很尴尬的阶段的时候，我都会觉得放在这里跟他互动或给他练习，都比你一直抱着他背着他还要好。因为我们真的是觉得小孩比较重一点，我当然很喜欢抱他，我真的很喜欢抱他，可是我知道我抱他就是专心的抱他，我没有办法抱他去做其他事情。尤其他越来越重，我会发现我比较难用一只手这样处理的时候，这样的工具对我来说非常重要。妈妈偶尔还是要释放双手一下，比如说我要帮他弄副食品，我要挑，我要喂他，那副食品一定是一手拿碗一手拿汤匙，然后放在他嘴巴里，我不可能抱着他做这件事情啊。反正这个就是各家长斟酌啦，个人是蛮推荐，我看我妹也是用蛮开心的。我其实一开始，因为毕竟我也是第一次当妈妈嘛，你看到这种皮革感的时候，你以为它很硬，但它其实这是一个泡棉，就是很神奇的材质。然后还有一件事情，我觉得是家长友善，但很好拿。你看后面这个，它不是只是一个给小孩子的东西，它也会让家长好用好拿的。对，颜值、安全性，各家长的评价，而且我觉得价格也是蛮友善的，蛮推。如果你很想看我们的影片，请不要吝啬按下订阅，小小的举动大大的帮助，订阅。再来，宝宝开始认人，开始黏，而且因为有些地方不是推车友善的时候，可能背带会比较好用，所以觉得背带还是蛮重要的。插个话，恭喜还没诞生的时候，我们想说我们是以推车为主，不会打算要一直背它。可是就像他说的，有时候是地形的困扰，推车就不好推的时候，你还是需要这个东西，或者有些情境。那背带好处就是解放双手，不想用背带有个原因是我觉得背带大部分都蛮糗的，这种东西是用在我身上用在我身上这种东西要挂在我身上当我的饰品我。我觉得颜值对我来说也非常重要，就在努力帮自己挑一个稍微可以搭配自己的背带，仔细查的背带。我跟你说，这是我养小孩至今来说最让我不可思议的产品。我先不说品牌，所有背带的金额都让我觉得非常的 amazing。查到之后，我觉得有点傻眼，因为大概有些就是快要冲到万去了。然后觉得我是做工厂，工厂出身的人，你会看材质去决定说这东西大概是多少钱。技术，宝贝，我们说的是技术。我知道它有技术，技术一定会价格成长嘛。对，但是我的以成本考量的话，就是布的成本的话，我还是觉得不至于到10000块。以及就是你会考量到其他婴儿用到的东西价值，就像推车它有金属件，金属件肯定会比较贵嘛，这是以原料的逻辑去判断的。就发现车子跟背带差不多的时候，整个吓歪。我真的吓歪。但我相信有技术这件事情，我不会觉得技术不该给钱，只是这个range让我觉得有点惊讶。那我必须说，背带呢，就是各家长看颜值，但我非常喜欢。我终于找到一款我觉得感动到哭的是 Mama's and Papa's， 很纯正的那种英国 style。这个呢，4000多块钱，以我看到喜欢的颜值，素面的，我喜欢黑色的，很轻，它是最轻的。我查了说背带重量，因为小孩一定会越来越重，所以我能减轻的其实只有背带本身的这个重量。所以我查到的是这个是最轻的，它的功能我觉得很重要，它要能够一个家长就可以自己完成，把小孩扣起来。我觉得这件事情非常重要。因为有时候可能另外一个家长可能在忙其他事情，只有你自己跟小孩的时候，你要有办法自己把小孩背起来。我觉得这点来说是非常非常重要的。然后它还有一个我觉得很棒的地方是，它这边是你自己吹气进去，对，它就会有个凳子。因为这其实是一个逻辑，就是你放的是空气，它觉得是最轻的。如果说是泡棉，那一定就是有重量。单背带没多少重量，当小孩随着越来越重的时候，你就开始小孩再加上来，然后再加上你背很久，真的会很崩溃。这个可以选择充气或者是卸掉。那我是会给他有个凳子做的感觉，然后。安全扣，我觉得安全还是很重要的啦，扣起来能够单手操作是最重要的。当然我是会找一个椅子坐，然后把恭喜放在这里，单手就可以这样扣，而且它是快扣的，我喜欢快扣。快扣就是好拆，它的拆会比较简单，把它这样扣起来它就锁住了。那你要解开的话就这样，就是解开，因为现在是空的，比较没有施力点。如果说你要把它放长的话，这边有个按钮，你可以把绳子放长，再缩短，再放长，
都是一键就可以操作了。你要让它面向你的话，它要睡觉的话，它可以完全包起来的，整件是黑黑的，我觉得很帅。我们觉得这个很适合我们，对我们而言是 CP 值很高的东西，就是你没有那么常用，它价格又合理，那你真的要拿起来用的时候，运用又足够。我们就是很在乎颜值啦，但我知道什么样的价钱都买得到东西，但是对我们来说，颜值跟安全性、功能性是我们最大的考量。再来就是我说的副食品，副食品呢，我特别想要跟大家介绍的是它的味的汤匙有两种。哎，你什么时候讲美国的？你先讲好了。这个是我们在美国买的，那我现在就讲。怀孕大概一个月，那我们可以帮恭喜买东西。好多人一直在那边私讯我们说，你太早买了，太早买了，这么早买干嘛？他们会觉得这种东西你回台湾买得到。可是我跟你讲，国外买的东西是不一样。我这样不是崇洋媚外，我想要说的是，会进台湾的货会不一样，不一样，因为台湾毕竟是仰赖进口，这一类东西仰赖进口。其实你到原产地挑，有时候会比较便宜。便不便宜？其实会，但是一定款式很多。你知道吗？我真的很生气，就是大家的阻止。我这个东西只买了一组，就是两个，就是大家都说台湾。买到，我跟大家说，这种款式很难买，它整只都是细胶，然后它是宽头的，它这个是细胶，是软的。台湾大部分卖的是这一种直的，你会看得到，然后是硬的，整只都很硬，它没有办法搬这个头的。我跟大家说，我一开始用这东西喂恭喜吃副食品，恭喜吃的非常不好，我一直喂不好。他喜欢软汤匙。我后来换了这个软汤匙之后，它吃的非常好，而且因为软汤匙它有时候吃的一定会到处都是嘛，那它就是要刮，比较不会刮伤它的感觉，比较不会刮伤，它真的不会红红的。我觉得唯一缺点是它不够长。家长友善的部分有点扣分，但是整体来说小朋友用的是非常好，至少他后面有做比较大啦。我在拿的时候我都觉得我像机械手背。这个呢，奶粉每次见底的时候，那个奶粉石挖不起来的时候，最下面那些你会看得很阿杂，我看了好阿杂，好气哦、喔。然后我就会拿这个汤匙，就可以挖出来，非常好挖。这个拿来挖剩余的小奶粉，可以很容易的挖到新的奶粉里面。因为我觉得台湾生育率并不是非常高，厂商是非常有限的，通整几家我们比较常去的，或者是比较适合我们的东西。那如果你们真的有去国外看到合适的，我们其实也非常推荐去国外你就买，可能国外小孩也比较多，所以他们市场上做的产品多样化比较高，选择性比较好。据我们的经验来说，在国外先买非常不后悔。虽然他们说台湾买到，但是我必须说，我觉得有些东西买到，但有些东西你只能买到类似功能的，不能完全买到一样的东西。像我这个真的在台湾没有找到，我找过了，可能找得不够用力，但目前我就是喜欢的就这一支了啦。这个可能它大一点的时候会比较好用吧。嗯哼，我们现在要介绍一个社会小心宝宝，现在没有宝宝。这一只海龟，扎如。我喜欢海龟，它其实有其他系列，但我最喜欢的是海龟。这是哄睡神器，每次恭喜呢，它都会舍不得睡觉，它很喜欢跟我一直玩。它就是这个哄睡神器，你给它按下去。一个很想睡觉的声音，有没有？它搭配这个光投影在墙上给大家看一下，原本在玩，然后就看那个光，看看它就不会动了，它就会翻一个身，然后就睡着了。开下去，然后你就可以慢慢的。这次是我挑的，因为我喜欢那个夕阳模式，你知道它有一个夕阳跟海鸥感，我觉得太浪漫，这就是太平洋边的感觉啊！我把这个灯关一下，有没有？有没有？太阳在上面，太阳在上面。这是夕阳，有没有？然后它就是会有那个海鸥下来。其实这个不会直接照到恭喜的眼睛，它就是看着墙。我有时候会转，它会侦测，可以定时，它就会慢慢就会挂掉，它就没有声音。可是它是属于待机模式，如果小孩哭了有声音，它就会再放第二段时间。以上就是我们跟大家介绍3到6个月母婴用品的推荐，只要允许，其实从0到3可以继续用下去就继续用下去。大家都觉得小孩东西好像很快就不能用了，撇除一些特殊情况，即便它短暂都是一个很好的必备物品之外，其他的东西大部分可以用一阵子。那如果有一些可以辅助你节省体力，或者是它是一个很好育儿工具的话，非常推荐给大家。我们当然推荐很多台湾买得到的一些厂商啊产品，我还是依然很强调，如果你在国外啊有看到合适的东西，你就是也可以不用害怕把它买下来。对，能选的款式真的非常多。我们介绍就是我们自己在用的，当然包含我们自己挑选的喜好。我们只是告诉大家说这样的一个东西可以做使用。那如果要怎么选择，其实都还是让各位家长去选择最合适自己的。每个家庭的情境不一样，我们会跟大家说我们家里的情境是怎么样。如果你认为你的情境是跟我们差不多的，一定会喜欢我们现在选的这个。对，好啦，那这就是3到6个月喜爱产品的介绍，这样子。我的目
标没有变，还是一样用最少的东西、最经济实惠的东西让小孩用最久。那喜欢的话，记得按赞、订阅、加分享。想说拜拜。